这位粉丝说呢，他在阳了之后有些发烧，然后吃了感冒灵颗粒，现在转阴了，但是一直咳，可以喝强力枇杷露止咳吗？首先呢，阳了之后吃感冒灵颗粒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如果有低热、中度热，然后有一点头痛啊、肌肉酸痛啊、流涕啊，这是可以服用感冒灵颗粒的。但是如果这些症状比较显著啊，比如说高热或者疼痛的情况比较明显，那还是建议直接使用布洛芬、对乙酰氨基酚这类药物。第二，咳嗽。首先大家要知道，咳嗽有的时候也是一种自我保护机制啊，它是有助于我们去把痰液排出来的。如果在早期痰液比较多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不要着急着去吃止咳的药物。但是如果到了后期啊，以干咳为主，咳的时间比较长，那是可以考虑去使用强力枇杷露这一类的止咳药物的。但是大家注意，如果咳嗽的同时还伴有明显的气促，发现每1分钟呼吸超过了30次，或者是有显著的胸闷，那这个时候建议还是要去医院检查一下。